嗨，这里是 Dimi Studio。那我们今天来跟大家分享我近期维修的2把 Cremona。好，那跟大家讲一下我维修的过程，以及我做了哪些处理。那或许如果你也有 Cremona 的话，你也可以用类似的方法去处理它，应该可以获得一个不错的结果。好，那我们先从第一把开始。这一把 Cremona 是来自香港，它是16孔的，然后木琴身木盖板 AW64。那这把琴大部分的问题都是它的吹嘴，它的间隙做的有点大，所以你要先处理吹嘴的问题。好，那我换了这个琴工厂做的吹嘴，但是比较需要注意的是，Cremona 在做的时候，它的吹嘴是特规的吹嘴，它自己做的吹嘴，所以你用原本的尺寸的东西，吹嘴啊按键装上去是没办法直接装上去的。好，所以我把它的吹嘴换掉，换成这个跟原厂 Hohner 的这个规格一样的吹嘴。好，那比较特别的是，我在底下垫了3层的垫片，那这个东西应该拍不出来，所以我到时候用照片给大家看一下。好，那垫了3层垫片，因为它会滑动，所以我把它粘在一起。好，然后装上了请工厂做的吹嘴以及原厂的 Hohner 按键。好，那气密度改善是非常明显的。好，那再来是它的琴身的部分，就是我维修了3、4把16孔的 Cremona 都是类似的状况。好，它的琴身会有裂开的情形。好，那这一把特别严重，它好像有4个还5个裂开的地方。好，那这些裂开的地方都会造成口琴会有点漏气。好，那这个目前我是没有处理它的，就是我先把它装上去，但因为我暂时不知道怎么处理它，所以就先放在那里。好，那琴身的部分我有打磨过，包含簧板贴合琴身的面，以及琴身贴合吹嘴的面，我全部都有打磨过，让它的这个气密度再更好一点。好，那再来是它的这个木头盖板。好，这个木头盖板它的手感非常好，然后它的音色我也很喜欢，但是因为这个木盖板它做的有一点薄，所以它的变形的感觉是非常大的。那我又把它拿去打磨。好，那这个盖板变形会造成什么问题？就是在你在吹8度的时候，它会有气会从盖板跟吹嘴之间漏掉。好，那再来是如果盖板有空隙比较大的话，你在吹奏上你共鸣的感觉会比较不好，因为它的琴的这个声音不会从后面直接出去，而是会有一点朝吹嘴的方向，有一点漏掉这种共鸣的感觉。好，所以这个东西是我有在处理过后的。好，那处理过后我觉得状况还不错，所以好，我们先简单来试一下给大家听。好，那目前我最大的体验是在这个气密度方面，已经是我愿意拿上台吹奏的这个水准了。那加上原本 Cremona 的琴身设计以及它的盖板这个音色，就是蛮独特的。那我觉得处理过后，它是一把可以用的口琴。第2把琴是来自新加坡的 Cremona 12孔。好，那这把琴是金属琴身以及木头盖板。好，那吹嘴的部分它已经换上了这个第3方的吹嘴。好，所以我想应该有蛮多人知道 Cremona 的吹嘴是相对比较漏气的，所以都会请工厂再另外做这个吹嘴的部分。好，那比较特别的是这把琴金属琴身，感觉是有摔过，所以它的下排的地方是有裂痕的。那到时候大家看照片会是比较清楚的。好，那摔过的琴身，大多数都会变形。好，所以变形会造成漏气。好，那再来这个琴也使用了一段时间，所以它的琴上面会有一些氧化的点，会有点浮起来。好，那这些浮起来的点会造成气密度不够好。好，所以琴身的部分我有拿去打磨，包含琴身接触簧板的面以及琴身接触吹嘴的面，我全部都有打磨过。好，那比较特别的是这把琴的上簧板，
就是有漏气的问题。那它漏气的问题在于说，这个 Silver Concerto 的这个锁点它的长相是1、2，然后这边有一排锁点在后面，然后旁边有1、2。好，那当你把后面这一排锁点锁上去的时候，前端的簧板就会翘起来。好，你把后面锁上去之后，前端就会翘起来。好，所以这一块上排的簧板它其实是有点变形的。好，那当你锁上去，它翘起来之后，就会发现上排会明显比下排更漏气。好，所以我花了很多时间在找要怎么样解决这个簧板变形的问题。那第一个当然最简单粗暴的方式就是更换一套新的簧座板，那没什么问题，装上去搞定。我有拿我自己的琴交互测试了一下。好，那第二个就是你可以换比较厚的 CNC 盖板，利用盖板的压力把这个簧板压下去。好，那你或许可以更换Laylabs 的这个盖板，你可以做到这件事，因为它是比较厚的，它的这个往下压的力道是比较足的。好，那像 Cremona 这种木头盖板，它是设计是比较薄的，手感很好，那声音也蛮好听的，但是它的向下压的这个力道就不足，所以它就没办法完整的控制这个簧板。好，那再来是我后来花了很多时间测试这个螺丝锁的位置，所以我后来只锁了上下，就是左边的上下跟右边的上下，后面整排我都是没有锁的。好，那我发现这样锁这个螺丝的位置的气密度是最好的，所以我就会以现在这个状况去交件。最后我是选择用这样的方法去处理它。那它既可以保有 Silver Concerto 原本的簧板，又可以保有这个 Cremona 特别有辨识度的这种木头盖板的音色，我觉得是蛮不错的。那最近刚好这个演出有点多，那加上原本就已经很固定的这种实体课以及线上课的教学工作，所以事情变得有点太复杂，有点太忙了。好，那接下来天狼星口琴乐团也会在暑假7、8月的时候参与华夏口琴节、韩国首尔国际口琴节，以及我们回到台湾去举办我们自己的台湾口琴音乐节。好，那9月会有这个跟台选的演出，会有这个天狼星口琴乐团以及弦乐团的演出形式。好，那再来就是最期待的10月底在这个德国世界口琴节跟大家见面。好，所以事情变得很多。好，那能使用的排片时间其实就会比往年更少很多。所以我接下来也会斟酌就是看哪些东西对我来说是比较值得记录下来的，那再来跟大家分享。好，以上就是这支影片的记录心得。好，那我们下支影片见，拜拜。